各位同学，大家好，很高兴能够收到阿帕奇康尔的邀请，参加本次的峰会。我叫汤楚曦，来自于美团数据平台。我在美团目前的主要工作方向呢，是负责大数据计算框架的这个计算余层能力的建设，以及企业实时数仓的架构设计，还有一些数据系统的相关的建设工作。我本次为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呢，美团实时数仓，平台的架构演进与建设实践。本次我要分享的内容，主要有以下四个部分。首先是实时数据在美团的，典型应用场景和实时数据建设过程中所面临的问题及挑战。第二部分内容聚焦于平台的架构设计。来从整体上概括一下我们是如何解决上述问题的。接下来第三部分，主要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平台的一些关键的设计细节，以及其在业务的实际落地的情况。那么最后呢，我会展望一下我们未来所面临的一些新的挑战，以及我们是如何来应对这些挑战的一个大致的计划。首先，第一部分内容，我先来介绍一下美团的实时数据的典型应用场景，以及建设过程中，所遇到的一些问题。作为国内本地生活领域的头部公司，在内部孵化了许多，在组织架构上彼此独立，但在业务模态上却又彼此相关的这些，独立的业务部门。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有大家所熟悉的外卖、单车、打车、酒店啊、优选啊等产品。这些业务部门呢，分别利用了实时数据来支撑了其内部的各类数据应用场景，比如像 BI 分析，然后搜索啊、推荐啊等服务，像一些外卖骑手的运单调度等等服务。这里呢，我们对业务场景，大致做了一个简单的分类。比如说像有业务的实时的经营分析大盘，可以用来及时的反馈业务当日的运转的健康度；还有像搜索啊、推荐啊、骑手调度啊等场景，所用到的这个机器学习算法，对特征数据的新鲜度的要求也是非常高的。还有一些像风控啊、运营活动发券啊、跨部门数据对账啊等事件驱动类型的场景，也对我们这个数据的时效性的要求非常的高。这里呢，大家看到的是截止到目前，我们的实时计算平台所支撑的各类数据计算场景的一个整体的规模。这里大家看到的是截止到目前，我们的实时计算平台所支撑的各类数据计算场景的一个整体规模。我们支撑了有30个以上的独立业务线，我们的任务总数已经可以达到了4万家，我们的集群总节点数也突破了8000台，业务高峰的 QPS 可以达到4亿上下。那么通过这些数据呢，可以体现出那我们的实时数据在美团内部已经影响到了业务的方方面面。这里先给大家介绍一下，实时计算平台从成立以来所经历的几个关键的发展阶段。我们的平台正式成立于2014年，那么在2014年呢，我们首先，引入了 Storm 跟 Spark Streaming 作为美团的第一代实时计算引擎，并且发布了我们的第一版作业托管平台。接下来在2017年，平台正式的引进了 Flink，并开始初步探索以 Flink Circle 为主的实时数仓的开发模式。并于2019年呢，平台正式的将 Flink Circle 作为我们的主要的编程接口提供给了业务，并将以作业为中心的这个开发模式切换成了以数据为中心视角的一个开发模式上。那么截至目前呢，计算平台紧跟这个业界的发展潮流，将工作的重心都聚焦在数仓的这个增量化生产，以及我们这个流批语义统一，
还有像统一我们的实时啊，跟离线速仓的建模方式啊，等几个方向上。在正式开始介绍数仓平台的建设实践之前呢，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平台初期所遇到的一些问题吧。实时数据开发开始建设之初呢，是没有离线数仓那样成熟的一个建设方法论的，而且也没有离线数仓领域那样成熟的一个开发工具，所以就会带来以下几点问题。首先就是比较高昂的这个开发运维成本，每次计算框架的一个升级跟迭代，我们的业务同学都需要重新去学习一遍新的计算框架所提供的这个 SDK 啊。其次业务会在本地开发实施任务，再将任务打包之后，然后发布到这个线上去调试，这样的话会使我们整个开发流程变得非常的长，且本地 mock 这个测试数据。也很难还原我们线上数据的一个真实的情况，会导致一些数据质量的问题。再次呢，业务各自定义的这个数据协议其实是不统一的。如果跨业务之间有数据交换的场景呢，其沟通协作的成本是非常的高的。还有像数仓的一个建设方式呢，没有什么统一的规范可以去遵循，导致我们数据经常会遇到一些冗余的建设，给我们后期的资源治理也带来了非常大的麻烦。那么从上面的问题出发呢，我们就制定了我们平台的一个建设路线，主要呢集中在两个层面。首先呢，是要降低我们业务的这个开发跟运维的门槛，使实时数仓的这个开发可以像离线数仓开发一样，简单且高效。比如呢，我们提供了一种标准的一条作业模板，还有我们的外部化的一个集成开发的环境，并且我们还扩展了我们现在当下的这个实时的这个SQL 的一个语义。使业务可以以尽可能符合其，离线数仓开发，环境下的一个认知的方式呢，去进行实时数据的这个开发。还有实时数仓，在建设的过程中呢，业务最关心的一个数据质量的问题，我们也提供了相应配套的工具来帮助业务以尽可能低的一个成本呢，将可靠的数据交付给应用方。可用性的建设呢，在离线数仓建设的过程中呢，大多体现在我们这个数据，是否能够按时就绪上。那么实时数仓对数据的时延的要求，比离线数仓要高出几个数量级，所以说其可用性的保障也是非常的有挑战的。前面提到的都是在开发运维的效率方面，我们所做的一些建设的规划。而在大数据领域呢，通常情况下，我们对算子底层算子的一个性能方面的改进，都会使我们整个场景或者某一类场景这个计算的执行效率的效果成倍的放大。所以说我们也会花一些精力在底层算子的这个优化的工作上。那么前面呢，更多的是为大家来介绍平台的一些建设背景以及建设过程中所面临的一些挑战。那么接下来呢，我会开始着重介绍一些我们是如何解决上面所提到的一些问题的一些关键的设计。首先，我们先来从整体上来介绍一下平台解决上面问题的一些思路。这里呢，大家看到的是平台的整体架构。从下向上看呢，我们这个存储啊、计算啊、调度啊，加上我们的日志服务，构成了我们的基础服务层。在基础服务层之上呢，是平台对业务提供的一些中间件。再上一层呢，是平台抽象出的一些可以自行进行组合的这个微服务的一个集合。
比如说像我们的作业模板服务啊 ,ODF 托管服务啊，远数据服务啊，指标采集监控啊，数据质量啊，管理啊等服务。这些服务呢，业务可以自行按照自己的场景的需要，然后进行自由的组合，然后平台不会加以限制。如果业务自身没有非常个性化的这个对业务场景，那么也可以直接去使用平台已经建设好的一个大而全的这么一个集成开发的这么一个工作台，后面我会单独介绍。前面呢我们介绍了我们平台的一个整体的技术架构，这里呢来重点介绍一下平台的基础服务中最关键的计算服务的选型的一个过程。实时富仓呢，富仓场景的最根本的一个业务诉求呢是数据的时效性。这里呢时效性通常指的是秒级的延时，所以呢这里只有 Flink 跟 Storm 可以做到这个要求。其次呢是数据的正确性。Flink 是这里唯一可以保证exactly once 计算余的这么一条框架，所以 Flink 目前看要优于 Storm。之后呢我们又做了一些benchmark 的测试，通过一些实验对比实验，证明了在绝大多数场景下 Flink 任务的吞吐性能都要明显要好于 Storm。而且 Flink 还提供了更加成熟的编程接口，像 SQL 啊 Table API 啊，像 Streaming API 啊。所以说我们最终确认我们会选择 Flink 作为我们实时富仓的一个核心的计算框架。解决了计算框架的问题呢，接下来我们要从上层的概念入手，让以前更熟悉这个离线数仓开发的同学能够更快的上手我们这个实时数仓的开发。那么从下向上看呢，我们首先统一了离线跟实时的一个数据模型，无论是Hive Table、Kafka Topic、Redis 这些存储，在上层的看来呢，包了给业务的都是一张表。这样的话，业务就不需要在不同的概念之间相互对齐，然后造成一些认知上的负担。那么从上向下看呢，我们又统一了编程接口，是 SQL 作为数仓平台的数仓开发过程中的一个首选。这样的话，实时跟离线数仓的一条逻辑，甚至可以完全共用一套，对我们整体的这个开发效率也有很大的提升帮助。有同学可能会问啊，这个实时跟离线场景的计算语义并不完全相同。比如说实时计算场景呢，需要包含大量的跟时态相关的一些语法，比如说像 window 啊 interval 这些语法在离线场景下是没有的。那你怎么能做到统一呢？这里确实有这个问题。所以我们其实为了兼容离线跟实时的这个 SQL， 短期呢我们的方案是通过独立出来这么一套 SQL 服务，可以让业务通过加在它的模板任务中加一些 hint 的提示，来那个清楚的描述的计算场景所需要什么样的计算能力。我们会结合这个业务的实际流量啊，以及它的表的类型啊，自动的去生成这个正确的这个执行图。未来呢，我们还会根据业务实际的输入啊、输出表的这个存储类型啊，以及它的一些流量的情况啊，包括它的一些计算的特点，自动的来判断采用哪种执行模式，并且设置什么样的一个资源参数。前面说了这么多呢，都是一些上层概念上的一些设计。那么下面呢，我们来展开讲一下平台是如何解决实时数仓开发过程中的一些迭代效率啊、管理效率啊和执行效率啊等方面的一些问题的。
首先呢，我们对数仓平台的定位是集需求准备、开发测试、任务发布以及运维监控等能力于一体的一个一站式的数仓开发的一个解决方案。下面我们来简单介绍一下用户在我们平台上的一个基本的工作流程。在需求准备阶段呢，用户可以结合业务的需要，先来检索是否在已经存在了它的数据模型。如果在平台上没有找到它的数据模型呢，那么可以选择从源头开始重新接入或者新建一个模型。模型的接入或接入完成或创建好新模型之后呢，就进入了我们的一个 ETL 的开发阶段。在开发的过程中呢，可能会伴随着一些简单的任务调试的工作。那这些工作呢，用户也可以全部在我们这个 Web IDE 上去完成，而不需要自己在本地去做一些事情了。在开发完成、准备上线的之前呢，用户可以创建一条发布流水线。这个后面还会有详细的内容来介绍我们这个发布流水线的服务。在发布流水线执行通过呢，就可以正式的发布我们的任务了。最后到了作业上线这一步。在作业上线后呢，上线成功后呢，平台会自动收集作业的一些运行时的指标，来监控作业的运行状况。前面整体给大家介绍了平台的定位和用户在平台上一个基本的工作流程。这部分给大家介绍一下平台是如何规范业务的数仓接入流程的。从左面的图上大家可以看到，跟离线数仓的入仓流程相比呢，在没有数仓我们的实时数仓平台之前呢，实时数仓的入仓的过程，就体现了一个乱字，而这样就会带来以下一些问题啊，比如说我们数据建设过程中，没有什么可以遵守的一些规范，先，比如说我们，数据开发过程中需要不同的人来，先后的进行一些协作。那后来的这个开发者呢，如果没有一套统一的一个 context， 那么他可能会把前面的开发者所做的工作重新再去做一遍，执行一遍。长此以往下去呢，就会造成大量的这个数据冗余，导致这个烟囱林立，甚至一些资源浪费啊，最后还会需要花大量的一些时间来治理。那么还有一句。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我们数仓接入这个动作本身其实是没有很多业务逻辑在其中的。所以说这些机械重复性的工作呢，其实是可以通过一些系统化的手段来提升它整体的一个效率的。也能减少我们这个工作我们这个开发者的一个那个的时间成本。面对前面提到的这些问题呢，数仓平台提供了一套完整的实时数仓的接入方案，可以显示了帮业务生成这个 ODS 层。这样的话呢，同项目组成员之间的合作呢，相当于有了一个共同的规范和约束，就不会再有因信息未对齐而造成的这个数据的重复的接入，使我们这个可能会导致一些烟囱林立。我们不光帮用户规范了他的这个入仓的流程，还提供了一系列的数据正确性啊，还有作业稳定性的一些保障机制，使业务的同学可以将精力都集中在这个数仓的建设上。在规范化业务数仓接入流程的方案设计过程中呢，有一个小小的挑战，那就是我们的数据源并不仅仅来自于像 MySQL 的 Blog 啊，或者常见的 NGK 日志，还有大量业务自行通过 SDK 上报的日志。这些日志呢的格式其实难以从整体上进行一个归纳跟抽象归类跟抽象，而且不同的业务因自身的这个服务场景的不同啊，数据采用的序列方式也是不一样的。所以说我们呢抽象出来一个 Depth 模块，专门用来解决上面所提到的一些问题。看这个 adapt 模块呢，分具体三个子模块。首先，我们这个 parse 呢是用来适配业务自定义的这个消息格式的。format 可以将
用于监控我们这个作业稳定性啊，还有数据正确性的一些远处计的信息呢，而融入到我们整个的消息中。最后呢，按照实际的业务场景跟真实的诉求呢，我们也允许最后业务自定义它的在 Serializer 这个模块中自定义自己的序列化方式，满足他们自身的业务场景的一个需求。前面我们介绍的都是数仓平台在入仓的阶段是如何帮助业务提升它的开发效率的。接下来呢，要介绍的是如何帮助业务以更低的门槛来进行实时数据的开发的工作。平台上线之初呢，是基于Flink 1.6 和 Flink 1.9 的 SQL 来实现我们的模板任务的。在当时来看呢，Flink SQL 的表现能力其实并不是非常的成熟。在一些离线场景，比如像 Spark SQL 啊，还有 Hive SQL 都已经支持了一些算子跟语法，在 Flink 上其实支持的并不好。所以我们决定先由平台自行的根据我们的业务需求来对语法进行一些自定义的扩展。比如说呢，像当时 Flink 还不支持 DDL 语句，那么我们自己扩展了这个table 啊、while 啊，像 UDF 的一个 DDL 的声明的语法。还有像 insert into 啊，在1.6上也当时也并不支持，所以说我们也自行支持了 insert into 等 DML 的语法。当然，我们还扩展了其他更多的语法，这里就不详细展开了。那么，我们不仅仅在 SQL 的语法层面做了一些改造，我们还对作业的模板进行了一些增强。像 watermark 的提取啊，其实这种工作对业务的时间的格式是有一些要求的。像不同的业务场景下呢，它的日期跟时间的格式其实是不能完全统一的。这里呢，我们不适合将这些业务强相关的这些逻辑呢，强行写死在我们的模板程序的代码里。所以说，我们在我们的模板作业中呢，加入了几个切面，可以由业务自行上传代码来扩充这部分的能力。比如，我们会在 source function 注册之后呢，提供一个切面，从这儿引入用户的代码啊，比如说像日期类型转换啊，一些 JSON 格式的序列化跟反序列化工作。这样的话，平台的关键能力跟业务的一些特定的能力，能够有效的进行解耦，也提升了我们平台的一个扩展性。经过前面的一系列的对模板作业的一个升级跟改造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数仓平台能够支持的一条模式已经非常的丰富了。后面我们也会继续的进行迭代。我们的目标是可以覆盖95%以上的这个实时的一条的场景。下面呢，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的一个独立的 UDF 托管服务。UDF 是一种扩展 SQL 表现能力的重要功能。在没有我们数仓平台的时候呢，用户在 SQL 中所使用的 UDF 都是散布在各自的代码仓库中的。这样一些比较通用的 UDF 的一些能力是不能被其他业务所复用的。而且业务会在自己的代码中执行一些有安全风险的一些代码。平台也在此时是没法有效的进行管控的。所以说，我们建设了一套独立的这么一套 UDF 托管服务。帮助呢，你的业务集中托管 UDF 的代码。我们可以在UDF 代码编译打包时进行一些提前的代码检查，可以暴露一些提前暴露一些安全的风险，而且一些具备通用性的 UDF 可以在不同的业务之间进行共享，这样也一定程度的帮助业务提升了它的整个的开发效率。前面的内容呢，介绍的大多是平台如何来解决业务一条开发过程中的一些开发效率问题。那么接下来这部分内容的重点是，介绍一下平台是如何保证业务的数据质量的。
可能有后台开发相关经验的同学，大家都熟悉DevOps 这套方法论。它的核心的目标呢，其实就是用来保证我们在快速迭代的节奏下，也能同时保证我们的工程质量。那么在实时数据开发的过程中呢，其实与后台服务开发过程有异曲同工的地方。比如说，在作业发布的时候，其实我们的实时数据就会立即生效，并且影响到线上的一些服务的效果。所以说，我们也需要有这么一套流程啊，然后来保证我们每次的实时任务的发布的数据质量不会影响到我们数据的一些应用的服务质量。所以说呢，我们就设计了一套素餐发布的这么一套 pipeline。在每次任务迭代上线的过程中呢，都会执行我们这一个 pipeline 的过程。然后我们提供了一套test case，其实就类似于我们在本地开发过程中所使用的这个单侧的一个用例。理论上所有的这个 test case 都在一个 pipeline 下执行通过，我们才可以去发布我们的任务。我们这个 pipeline 服务的本身呢，是一个通过一个异步的任务的调度框架来实现的。我们在每个 worker 中呢，会启动一个 Flink 的 mini cluster 进程。在执行后呢，会将结果存入 DB，并在前端打印出来我们的结果，供我们的用户来核对它的数据的正确性。前面我们介绍了用户在任务发布之前如何来保证它的这个数据质量。业务呢还有一项非常关心的事项，也就是数据的延时。数据的时延呢，在一方面可以说明业务交付的这个数据是否符合用方的这个预期，另一方面呢，也会方便业务自己去排查一些业务上的问题。也有助于帮助业务来提升这个人找到快速的定位。谷歌链路的一个计算的瓶颈点，发生在哪儿？那么我们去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首先，Flink 官方提供了一个用来计算延迟状况的这么一个机制，是 Latency Marker。这个东西很像这个 Watermark，是一类与业务数据无关的由框架周期性产生的这么一种消息。那么 Latency Marker 呢是。这个东这个这这项技术呢，其实会使我们整体的这个作业中流转的这个消息量有小幅的放大。所以说呢，我们要做的是根据业务真实的一个实际的业务流量，还有业务对它的这个延迟时间的计算的一个精度的要求，相对智能的去控制这类消息的发送的频率，还有发送的量。那么还有，因为我们要计算的其实是端到端的一个链路时延，所以说我们必须要指使跨任务来传递我们这个 latency marker。也正因为这个平台集中收口了我们这个数仓接入的这个 ODS 层的建设工作，所以呢，这也使我们可以更方便的计算我们这个端到端链路的一个延时指标。对于跨任务的传递这个 latency marker 的场景呢？我们会在我们的作业中，在我们 source function 之后和 sync function 之前，分别插入一个 receiver 算子，还有一个 emitter 算子，用来计算上游任务发送到下游任务接收端的这么一个时延。最后呢，全链路上各个节点之间的那个时延呢，就是通过这些计算这些算子上报的一个时间点，然后来串联起来的。前面我们介绍了平台是如何提升我们这个开发效率和保证我们这个业务数据质量的，而其主要的目标呢是解决我们数仓开发者的一个开发效率的一些问题。平台呢其实还有一类用户是我们的数仓的架构师，他们不仅仅要参与这个数仓的建设，还需要对数仓的建设情况有一些整体性的把握。在没有平台之前呢，大家是通过一些wiki 的方式来对数仓建设的一些规范
和一些约束啊，还有一些那个业务支持进行管理的。我们这个数仓平台呢，提出了一个项目空间的这么一个概念。我们在每个项目空间下都可以由架构师自行去定义一些自身业务场景的一些约束项，还有一些转业务知识，还有一些对，比如说像我们的数仓的主题啊，业务特结合业务特点自身特点的一些分成的规范，还有像我们表啊字段啊一些命名规则同项目空间下的实体都必须遵守我们这个负责人所定义的这些规范，这样的话呢，至少能保证我这个项目空间下的每一个开发者都能，有效的去，保证我们这个整体的一个建设质量，数仓的一个建设质量。当然，我们还有一些其他方面的关键设计呢，这里因为时间的原因就没法继续展开去讲了，下面的一些篇幅呢。我来重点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在弗林格算子层面做的一些优化的工作。首先呢，是数仓，有很大一部分场景是用来做这个微表关联的，也就是扩维。扩维的情况下呢，我们的流数据一般来自于上游的 MQ，表数据通常是借用像 Redis 啊、HBase 啊等公式的一个 KV 存储来做的。当整个这个任务所消费的流量是比较小的一个情况下呢，那其实我每一条数据到来的时候，去发起一次网络 I/O 请求去读我们这个外部存储，其实影响也不大。但我们有一些业务，比如像我们的基础流量，每天有几百上千亿的消息，然后去做一些扩维的动作。每一条消息来都会单独去请求我们这个用来存储维度数据的这个白存，这个 KV。那大家可以想，这个压力非常的大，对这个存储的压力其实是很大的。所以呢，平台为了为用户准备了一套本地缓存的机制，通过一个多级缓存的这么一套架构呢，来缓解在超大流量下我们这个外存访问的这个 I/O 的压力。然后来提升我们的整体性能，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 QBS，的 benchmark 现在至少提升了5倍。刚刚介绍的是流表关联的一些场景，我们所做的一些优化工作。在实数仓加工过程中呢，还其实包含了大量像聚合啊、关联啊、排序啊等常见的一些计算逻辑。在有些数据处理的场景下呢，其实我们对算子怎么去使用哪些算子能够获得正确且高效的这个计算行为，是有比较准确的一个判断的。但是在无界数据处理的情况下呢，像关联啊、聚合啊等算子，为了保证我们这个数据计算的正确性，可能会在更新一条记录的同时呢，就会产生一条回撤的消息，因为我们无法保证我们的下游是否一定有能力去做一些 observe 的动作，所以说我们要保证它如能够下游的数据也能够正确的获得这个计算结果，所以说我们其实向下游传递的消息里面是包含了一些冗余的一些记录的，这些记录是专门用于修正或者是提供一些额外的信息来保证我们整个链路计算结果的正确性。那么这个机制呢，其实是在无界数据处理的场景下呢所天然所具备的。所以说呢，这个膨胀的问题我们怎么解决呢？我们及分析了一些业务实际的这个特征呢，发现在大部分场景下呢，业务的数据，同一个 key 的数据在极短的时间内会被频繁的更新多次。这也就意味着我们其实可以将多次请求合并成一次请求，来减少我们这个状态更新的次数，从而减少我们状态存储的访问的次数。并且呢，在将计算结果传递给下游的时候呢，我们也可以将
短时间内，同一个 key 的多次更新的记录合并成一次最新的计算的结果，然后做个加油。这样的话，会保证我们整个链路上的这个，即使我们这整个链路上这个消息量会大幅的缩减，而且并且也能保证我们获得到正确的计算结果。这里呢，举一个 join 算子的一个优化的案例吧。在经过前面的一些原理的分析之后呢，我们认为我们可以分三个阶段来对我们这个算子来进行优化。首先呢，是在这个输入阶段，我们可以对在输入的消息内做一些预处理，比如说我们发现，同 key 的数据紧跟着一条回撤的事件，我们可以将两条消息同时消除来保留一条最新的记录。我在接下来的状态计算的阶段呢，因为双流关联的情况，可能需要缓存左右流各自的这个状态的数据。这样的话，我们可以将短时间内同 key 对状态的访问，就比如说左右流，短时间内会有同一个 key 的对状态的访问，那么我们可以将这些对状态的访问，合并成一次访问。然后减少我们对状态访问这个存储的 I/O 次数，并且在最后事件下发阶段呢，我们可以判断消息之间的一个关系，来提前消除掉我们一些包含了一些冗余信息的一些记录，将我们只能够也会影响最终计算结果的记录，然后涂个下油。前面给大家分享了很多我们针对实时素仓开发场景的特点而设计的一些解决方案。最后这部分内容呢，我们稍微放松一下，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的一些建设的成果吧。首先，我们来看到的是这个我们用了一个外部化的一个集成开发的环境，左边是我们的菜单栏，可以用来管理我们的项目空间。后面是一个 Web 编辑器，用来开发一条的脚本。编辑器下还提供了一个控制台，可以用来查看我们的调试日跟对比我们的调试结果。还有像我们也提供了在色扣编辑的时候一些语法错误的一些提示。这样的话，可以在我作业上线之前就能屏蔽掉绝大部分的一些语法语义层面的问题。下面大家看到的是我们这个逻辑模型的一个管理的功能界面，在此呢，我们可以编辑自己的模型信息，还有可以查看像血缘关系啊，一些我们的资源占用量啊，补偿相关的一些业务属性啊，等一些元数据的信息。通过这些信息呢，业务可以更好的来分析自己的数仓建设的一个整体的情况是否符合预期。最后这里大家看到的是我们提供的一个运维中心。我们会在这里能看到我们作业整体的一个所有作业的一个运行的情况，并且可以查看我们作业的运行时指标，包括我们对作业的一些操作日志啊，都可以通过这个平台来查看和管理。那么最后的最后呢，再来简单的介绍一下平台的一些未来的一个迭代计划。从前面的分享，大家可以看出，平台在前期的大部分精力都集中在解决一些业务实时数仓建设流程方面的一些问题。随着数仓平台在业务上的逐渐的一个推广，以及业务的深入的使用，我们发现现在业务所提出的问题，更多的都开始集中在我们框架的runtime 层面。比如说呢，我们在一些超大这个资源量的一个作业的调度成功率啊的，还有时长的问题上呢，有逐渐的被暴露出来。
还有一些数据量非常之大、状态量极其之大的一些作业，会出现一些状态访问性能方面的一些问题。还有呢，像业务会期望，这个其实是业务长期以来一直所梦想的，他们希望通过六 P 一套一页、一套执行层的模式，还有一套存储，来彻底解决我们这个数仓开发，也就是说我们这个传统的 LAMDA 架构的这个开发运维的一个成本的问题。还有呢，随着我们的实时数据的扩展至一些 to C 的一些应用场景了。这些场景呢，通常对我们这个整个数据的一个可用性要求非常之高，所以说我们在提升我们这个实时计算框架，包括我们实时计算服务的一个可用性方向上，也有好多事情要去做。最后，是我们要讨论的一个比较远，也不能说远，就是一个终极的问题啊，就是我们资源跟一个资源所获得的单位性能的一个比例这么一个问题。我们希望我们的目标嘛，还是希望用最小的资源可以做最多的事情，所以说我们会尝试去支持一些弹性的资源的调度策略，让我们的资源的利用率呢能够得到这个最大的提升。那么最后，来给大家安利一下我们当前正在建设的一个重点的项目，就是我们这个数仓的增量化的生产。这个数仓增量化的生产呢，其实，是真正的目的是为了，我们要达成这个六 P 一体目标，所做的一项前置性的一个技术储备啊的一个工作。好吧，那么到此我本次分享的内容就结束了。感谢大家的聆听。